907型4驱铲车，1.2米宽3节铲斗，4颗铲牙可以拆卸。Z 字形大臂，S 型的中臂，63的加粗中油缸，宽体的大虎头立柱设计，30的小轴，铁网，宽面大花纹轮胎，全辐桥大黑盖可以往外抽扳轴，前后4轮油刹系统，中间连接双油缸转向助力，液压助力的方向盘，挂档位，高低速前进后退，红色顶棚到地面高度1.9米，座椅驾驶员单杆操作，液压油箱螺丝上接，后尾柴油机25马力，后尾方灯，转向灯。